国家海洋预报台今天上午解除海浪和风暴潮警报。据了解，目前受影响岸段的潮位已经基本恢复正常，达不到预警报发布标准。本次台风风暴潮警报解除，受影响海域的浪高已经减小到警报发布标准以下，海浪警报解除。未来12个小时内，渤海、黄海北部仍然维持2到3米的中浪到大浪区。国家海洋预报台提醒，在上述海域作业的船只注意安全。